Hello， 各位观众老爷们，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我的视频。我知道最近在国内的社交媒体上，关于进口红酒这个话题的热度刷的往上涨，什么牛肉哥、鸡肉哥都来说了一句，那我也要说一句。然后正好借着今天在法国超商这个红酒节的契机呢，我就来给大家讲一讲，究竟法国红酒是怎么分级的，以及最重要，大家可能也最关心的，它们价格究竟是怎么样的。那么我们从高往低说啊。最高等级的就是 Grand Cru Classé 1855，就是1855年他们创立的那个分级。我在这看到了几瓶，比如说这个 Chateau Tertre， 这个可以看到就是 Grand Cru Classé en 1855，这个东西呢就是1855年他们那个列级庄的分级。当时呢是法国世博会的世界博览会的前夕，而拿破仑三世呢，为了把法国红酒更进一步的推向世界，所以就创建了这个分级。但是这个分级呢，只存在于波尔多地区，其他地区是不用这个分级的。然后我刚才还有看到一瓶在这儿，这个，哎呦，就剩最后一瓶了，还让人把这东西撕了，是谁啊？大家看没看 ？Grand Cru Classé en 1855。这个是30多块，那一瓶呢是40多块，是欧元啊，都是欧元。然后还有最后一瓶呢，就是这个 Chateau Bailly Grand Cru Classé en 1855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都能非常清楚的写出来，因为写着这东西卖的才更贵嘛。然后他们的价格呢，大概就是40到50欧元吧，咱们就这么算，50欧元5840合人民币，大概是400人民币。但是当然了，回国还要加上关税、运费这些都比较麻烦，以及审核什么的。但是总体来说呢，就是5级庄的庄园，大概在法国就会卖到400人民币左右。然后再来看，哎，你怎么把我跟丢了？然后第二个最牛逼的产区呢，也不能说产区吧，第二个比较厉害的分级呢，就叫 Cru Bourgeois， 就是咱们国内经常说的中级庄。因为刚才我们说的嘛，在1855年19世纪的时候，拿破仑三世说要把法国红酒推向到世界。那么呢，有一些 Cru Bourgeois， 就是有一些名庄，他们做的酒还不错，在法国知名度也挺高，但是还没有做到那么极致的好酒。那么他们为了响应这个号召，于是自己成立了一个分级，就叫 Cru Bourgeois， 也就是我们所说的中级庄 Cru Bourgeois。然后呢，这个 Cru Bourgeois 呢，只存在于梅多克这个产区，也就是说，比如说上梅多克呀，或者像这个的Saint Estèphe， 我不知道中文怎么说啊，这些都是梅多克的产区。Cru Bourgeois， 梅多克这个酒，就如果不是中级庄的酒呢，其实味道也都还不错，因为那个地方沿海，矿物质含量本身就多，而且再加上又偏南，日照时间长，所以葡萄的品质本身就比较好，从而更一步的保障了葡萄酒的品质。这些酒都属于比较贵的，一般法国家庭很少会买。然后呢，我们再往下走一级呢，这个时候这个酒的价格就比较亲民了，而我们也会在一般的家庭中、普通的宴会上见到这种酒的身影。而这个分级呢，就是什么呢？就是 Saint Émilion， 或者中文说是圣艾米尔隆产区。我刚才有看到一瓶这个酒，但我找不到了。三须亮也是一个不错的酒。3米6我找不到了。啊，又找到一个 Cru Bourgeois。你看，这就是我说的嘛 ，Cru Bourgeois。然后只在梅多克产区 ，Cru Bourgeois 梅多克。哟，这是2017年的巴黎金奖。啊，这儿呢，看。然后再往下呢，就是3米6 Grand Cru， 就是这个呢是圣艾米尔隆的产区。这个酒也是相当不错的，然后它的价格呢，最便宜的可能10几欧吧，在法国的超市，但是稍微好一点就到30多欧。3米6这个酒呢，在法国家庭中是非常受人喜爱的，为什么呢？就是因为这个产区的酒呢，一般葡萄的成熟度比较高，含糖分也比较多，所以它酿出来的酒酒精含度比较高，酒体饱满。就比如说吧，如果各位喜欢吃烤鸭，那我觉得你们也应该会喜欢喝这种酒，因为它
怎么说呢？酒体非常的浑厚，就像全脂牛奶一样，有一点点腻腻的。但是它再怎么腻，它也是酒啊，还是挺滑溜的，但是就有一点饱满。这个就差不多讲到这儿。然后在最后的一集呢，就是我们在普通家庭中也能够经常见到的酒，也就是我们国内经常说的 AOC、AOP， 或者叫 Appellation d'origine contrôlée、Appellation d'origine protégée。这个分级呢，是从1974年还是64年还是67年就存在的。这个分级呢，也是一些酒庄他们自己组建的一个联合会。他们愿意加入这个联合会呢，从而把这个地区的名字写在他们的酒瓶上，也就是说呢，他们的质量得到了地区的认可，也就是说，他们得到了地区的认可，然后地区呢愿意为这个地区这款酒来打保票。而我们之前说的一般3-1-6 Médoc 这些都是波尔多地区的分类。但是这个 AOC、AOP 是在法国全境都适用的，所以呢，比如说在Bourgogne 这勃艮第这个地区 ，AOC、AOP 就是他们最顶级国家认可的分级了。当然，就是勃艮第他们自己也分了 Premier Cru、Classé、Grand Cru 什么的，但那个都是他们地区自己分的，所以我觉得法律效应不是特别大。我想找一款勃艮第的酒给大家讲一下，但是好像没有勃艮第的酒。这儿的酒都是比较贵的那种酒，没有便宜酒。咱们去下面看一看吧。然后在家乐福他们还特别贴心的准备了这些放酒的地方，因为在法国家庭里啊，就是稍微怎么说呢，有钱一点的吧，他们都会有一个地下室就专门放酒，然后就这样摞起来，把这个酒都怼进去。然后这些东西的材质呢，应该也是有一点隔热功效的。然后这儿的醒酒器竟然才卖9欧元，咱买一个回去，走吧。好，然后刚才我们说就是比较亲民的酒，就比如说 Appellation d'origine contrôlée， 然后勃艮第的酒呢，他们就会用这个国家认可的，可以看就这儿，这个是 Bourgogne。然后是黑皮诺酿的，然后 Appellation Bourgogne Contrôlée 这个就是 A Appellation， 然后这个是它的 origin， 它的产地是勃艮第，然后就写在这儿 Contrôlée， 这个就是 AOC-AOP。然后勃艮第的酒呢，一般比较好 ，AOC-AOP 的酒呢，在法国大概卖11块钱，16、8块，这8块就比较便宜了，大概就是从怎么说呢，如果你要是特别一般的 AOC 呢，大概就4-5块钱，然后呢，慢慢的到勃艮第啊，到那种比较有名的产区，他们价格会涨到甚至高的能到30多欧元。但是勃艮第的酒呢，在法国一般就卖11、12欧元，也就是说，在国内加上税80，然后再加上50%的税，大概120人民币左右。然后这些比较高端的红酒我们基本上就讲完了，然后再往下呢，就是我们平时就是日常餐酒啊，然后日常烈酒，给大家找一找看看有没有吧。因为日常烈酒、日常餐酒这些东西一般都是塑料瓶装的，就是瞎喝。说白了呢，就是口感上呢没有果汁甜，比水稍微浓一点儿，带点酒精能喝醉。这就是我给日常餐酒的一个评价吧。然后当然确实便宜，1块钱能买一大包。我们现在呢辗转了几家超市吧，终于找到了就这个 Vin de Table 究竟在哪里。然后呢可以看，就是这个就是 Vin de Table， 1.5升大瓶装，就是真的是塑料瓶，可以看塑料瓶。这个就是日常的餐酒，但是我觉得既然都想买红酒喝了，我觉得应该不会有很多人也想买这种酒的。你怎么着好歹也得是玻璃瓶装的，是不是？但是可以看到，就他们这儿不是啊，这个是 IJP 的，这个就是日常餐酒。也就是说呢，就是咱们那个叫 Appellation d'origine contrôlée， 法语的意思就是说呢，地区给你打保票为你的质量。但是这个呢，他想模仿那个，但是他又没有到那个级别，所以它叫 Indication géographique protégée， 就是说
我把那个名字写上去，但是地区给不给我做包票，我也不知道，我就是写了。然后这又变成那个 AOC 了，这个是 Muscadet 卢瓦河那边产区的一款干白，也挺好喝的。看，就是日常餐酒就这么几款，特别少。看来法国人也不怎么买这种日常餐酒，还是他们都喝 AOCOP 的。好了，谢谢观众老爷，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不要忘了点击转发加订阅，拜了个拜。神秘的二维码又出现了，快用你的大手机扫我。